新年将至，又逢我军大胜。按往年元日惯例，就在洛阳城设宴、高台、歌舞、相庆。 今年洛阳十分寒冷，是不是这元日大宴就免了？孤，千军万马都坦然不惧，难道还怕冷吗？你们怕冷？臣不怕。 重返洛阳，要办的比往年更加恢宏盛大。臣等这就去办。臣等领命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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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Thank you.
世上，岂有万寿无疆之人寿，却有泽披万民之功业。今日酒宴，与12年前古官渡前之大宴何等相似。20年来古平黄金，定河北，征乌桓，收荆州，天下九州得其六，方有今日中原之一统。四海之内英雄，可有谁能胜孤一筹？孤今日当不当收众卿这一杯贺酒？这一杯酒，孤不当饮，只因天下未定，战乱未平，苍生离乱，田园荒芜。你们这一路行来，所见的洛阳城是何等的残破。这杯酒当祭典韦，祭郭奉孝，祭荀令君，祭庞德，祭夏侯渊，祭孤的子侄曹昂、曹安民，也祭关云长，祭20年来为定乱安民，将热血洒入地下的将士英灵。